新北市19号出现首例幼童重症死亡个案，不过由于这名2岁男童他当时隔了3个小时才被送到医院，引发了就医延误争议。因此指挥中心宣布，未来轻症的居家照护患者如果有紧急的医疗需求，可以自行前往。在儿童的这一部分，我们还等下午我们的专家大家讨论过之后，然后才来定案。赶紧放宽确诊就医规定，就是因为这名2岁男童发病时，家长4点半先是打了20分钟电话给卫生所，却无人接听，接着致电1922，经过多次转接，也曾经打过119求助，但还是被告知需要卫生局指派，耗时3个小时，男童已经没有意识。如果出现了氧合偏低的情况下，这是最早的预警征兆，一旦出现了一个固定的数值的时候，就必须要送医，那这个数值必须指挥中心赶快弄出来，应该立刻就医，避免错失黄金急救时间，避免憾事重演。指挥中心省去了原先必要的致电后上网填报就医需求与必须等待救护车前往等限制，改成可以通报卫生局后，如果没有车，可以打119救护车或是自行前往。由于出了事才改规定，也被外界称为根本是特别条款。不是有防疫急诊车吗？将来会开放多重选择。自行就医的方式就是用自己的交通工具去。叫救护车基本上是以前在疫情期间的不正常生活的时候才要做的事情。医师认为指挥中心应该颁布更明确就医规定，同时也提醒，尽管幼童染疫还是轻症为多，但是如果有7大症状，包括持续发烧、呕吐、腹泻、头晕等，就要尽速就医，以免错失黄金治疗时机。《镜新闻》冯玉芝、蔡汝采访报道。